我和霍霄提了离婚。他问我为什么，我说乔月离婚了，各归各位，其实挺好的，我也不想再强求。我们两个结婚的3年时光，也不过是同床异梦一场空。既然如此，我不如成人之美。我和霍霄面对面坐在律所会议室，我的代理律师拿出离婚协议一张一张的排在他面前。霍先生，您看一下，没什么问题的话，在这几张签字就可以了。王小姐这边只带走她自己的财产，所以关于财产分割的部分也没有什么争议。我的目光扫过霍霄的脸，他皱着眉头，似是十分不悦，然后他就干脆利落的在每张协议上都签上了名字。走出律所，他的迈巴赫直挺挺的停在我面前。他走下车，冷着脸对我说，明天早上9点，我在民政局门口等你。他现在的模样突然和3年前的他重叠在一起，都对我说着同样的这句话。当初和我结婚，他着急，如今和我离婚，他也这么急啊。想来都是为了他的前女友乔月。如今我也算成人之美。霍霄和乔月10余位时，彼时的霍霄刚刚大学毕业，还是个陪老板应酬喝到吐的小销售。他在朗廷夜总会认识了陪酒的乔月，在声色犬马的风月场，他一身白色连衣裙，衣袂飘扬，如同掉入泥沼仍不染尘埃的雪莲。男人都爱就风尘。那一夜，他为他挡酒，被灌到胃出血进了医院。醒来时，乔月仍是一袭白裙守候在他的病床前。他们就在那天终成眷属。如果故事停在这里，可能就是一个完美童话。但现实往往不尽如人意，美人需要的不仅是爱，还有丰盈坚实的物质基础。在一起1年之后，霍霄和大学同学周琦、沈自全合伙创业，创立了趣能公司。最困难的时候，3个人加一起凑不出10块钱。也是这时候，乔月提出继续回朗廷上班。霍霄那点可悲的自尊心被一击即碎，他卖了离开家时父亲给他的金链子，想着再撑一段时间。但乔月不领他的情，还是瞒着他偷偷回了朗廷，认识了她后来的丈夫齐磊。齐磊是个富二代，对乔月一见钟情，每天都送她的鲜花礼物都能堆成一座小山。乔月被阔绰多金的齐磊打动，决绝地离开了霍霄。事业爱情的双重打击下，霍霄消沉了很长时间。也就是那时候，我来到了趣能上班。霍霄的性格不苟言笑，我就每天围着他逗他开心。为了能和霍霄待久一点，我还天天免费加班。想请霍霄喝杯咖啡，我就给所有人都点了咖啡。周琦、沈自全都能看出来我对霍霄的心思，还时不时的拿我们俩打趣寻开心。但霍霄对我的态度一直不冷不热，就像普通同事那样相处。直到他得知了乔月年底就要和齐磊结婚的消息。那一天，他对我说，王艺安，做我女朋友吧。理智告诉我，霍霄并不爱我，但是感性又让我觉得，只要我一直陪在他身边，总有一天，他一定会看见我的。如果不在意真心的话，霍霄其实是一个很好的男朋友。生活简单，公司和家2点一线，长相帅气，足够比肩当红明星。所以我和霍霄在一起了。乔月的婚礼定在了跨年那天，霍霄则在他婚礼的前一天和我求婚。没有什么惊喜的仪式，也没有亲人朋友见证。他买了2个素圈对戒，推到我面前。一安，我爱你，我们结婚吧。我点了头，他则低头帮我戴上了那枚素圈戒指。大了些，不是我的尺码，但我很喜欢。后来，霍霄送过我很多戒指，我却始终只戴这一个。他望着我，淡淡的开口，那明天早上9点，我在民政局门口等你。说来实在荒唐可笑，乔月在那天办了酒席，我和霍霄则在那天登记结婚。他还破天荒发了一个朋友圈，登记照上的我笑得灿烂，他却还是万年不变的没有情绪。当天晚上，我们还有周琦、沈自全一起吃了顿饭，全当作庆祝新婚。霍霄喝得烂醉如泥，没人劝他喝酒，他还是拼命灌着自己，一杯接一杯。周琦和沈自全尴尬地和我对视一眼，其实大家都心知肚明，今天晚上他爱着的乔月成了别人的妻子，而他的妻子也就是我，只是他和乔月赌气的工具罢了。回到家的深夜，
我费了好大的力气才把霍肖搬到了床上，刚准备起身去给他拿块毛巾擦擦脸，就被他一把扯到了怀里，动弹不得。我和他在一起半年多，从未有过此刻般的亲密接触。房间里只剩他粗重的呼吸声和我的心跳声。他忘情地吻上了我，他的手也随之探进了我的衣服，一切都好像水到渠成。我想，如果他占有了我，是不是我就能走进他心里，哪怕是一点点。只是他动情的时候，轻轻地唤了一声小乔，进展到一半的情事戛然而止，我的身体直直地僵在了那里。半晌，他的神色也恢复了清明，对我说了一句抱歉，一安。他起身去冲凉，留我一人在床上无处遁形。他说抱歉，但实在用不着抱歉。是我明知道他爱着别人，还要上赶着对他好。是我明知道他的求婚只是赌气，还依然答应嫁给他。可当我面对他叫着别人的名字的时候，我还是没有办法当作听不到。是我太拧巴了。如果不是因为乔月离开了他，或许我连靠近的资格都没有。那时候的我们还没什么钱，家里也只有一间卧房。我和霍肖一人一床被子，各自睡在床的两边，礼貌地保持着距离。后来趣能的生意越做越大，霍肖成了霍总，我也成了宣传部的王总监。公司运营步入正轨之后，他买了一套市中心的大平层，4室2厅。我大概能明白他的意思。于是搬进新家之后，我就自觉睡去了另外一个卧室。家里的一切我也都布置得泾渭分明。我们都有自己的卧室和书房，就连衣服也是分开清洗，再放进各自的衣柜。他经常送我戒指，他说当时求婚实在太拮据，现在有钱了，给你买些新的，不能委屈了你。我每次都会说声谢谢，然后把他送的都收起来，一个一个排在抽屉里。我和霍肖应该是全世界最相敬如宾的夫妻了。虽然每天几乎24小时待在一起，白天一起开会谈业务，晚上回到家里有时候还会继续聊工作。在他眼里，我们应该只是很有默契的工作伙伴，没有一点感情吧。有时候他们几个出去应酬，沈自全会把喝多的霍肖送回来。其实霍肖的酒量并不好，但为了承担，每次甲方劝酒，他都来者不拒。安置好霍肖之后，我叫住了自全。我煮了醒酒汤，正好你也喝一碗吧，我去给你盛。沈自全点头，坐在沙发上等着。我把醒酒汤端了过去，他喝了一口，犹豫良久，开口跟我说，一安，其实你们俩一直这么下去也不是个事，虽然我和霍肖是哥们，但我还是想劝你一句，要不还是离了吧，你还年轻。自全，谢谢你，我心里有数。送走了他，我又端着碗去了霍肖的房间。我轻轻把醒酒汤放在床头柜上，转头就发现他没睡着，正定定地看着我。我指指那个白色瓷碗，对他说，醒酒汤，你趁热喝吧，喝了会睡得好一点。他拉过我的手，稍微一使劲，我就因为惯性坐在了床上。接着他就欺身而上，解开我的头发，一路从嘴巴吻到了脖颈。不知怎地，突然就想到了上一次的难堪，于是我堪堪侧头避开了他。他的目光沉沉，跟我说，一安，我们是夫妻。我没说话，只是用力推开他，起身回到了自己的房间。从恋爱到结婚，我几年如一日地爱着霍肖，也渴望他爱我。哪怕已经为他卑微到尘埃里，我还残存着一点点执念，我不愿意当谁的替代品。霍肖不知道是发了什么疯，自那天开始，这样霸王硬上弓的戏码每周都要上演一次。我也从一开始的推开和拒绝，发展到了每个周末都找借口躲着他。无爱的丈夫和冰冷的家，都让我觉得窒息。也许是时候结束这段本就不应该开始的婚姻了。我在街上漫无目的地走着，玻璃橱窗里精致的衣服和珠宝华彩夺目。其实现在的我已经可以随手买下很多，但那又如何呢？霍肖的眼里从来没有过我。我正出神的时候，沈自全来电话了，为难地跟我说，一安，那什么，我就是跟你说一声，乔月离婚了。他现在在霍肖办公室呢，你得有个心理准备。毕竟没等他说完，我就挂断了电话。该来的总归还是来了，我占着他的位置3年，如今他离婚了，与其死皮赖脸等着霍肖和我提，还不如自己主动离开。
至少这样还能体面一些，大家都不至于太尴尬。想到这里，我就联系了谢律师。见面之后，他问我，王小姐，方便问一下您要和霍先生离婚是什么原因吗？我自嘲地笑了一下，感情不和吧？他低头看了一会材料，告诉我，由于你们是共同创业，财产分割起来可能会出现一些问题。我说，没关系的，我不要分割夫妻共同财产，只带属于我个人的财产就行。他看着我，似乎还想说什么，最后没有开口，只回复了一句，好的，那到时候您约霍先生来律所面谈吧。爱人久别重逢，总是有千言万语要说。时针指向午夜2点，霍潇才刚刚回到了家。我正窝在沙发上看着老电影，1993年的纯真年代，说的也是一段苍白的三角恋情。影片中的 May， 终其一生都没得到过 Nolan 的爱。霍潇坐到我身边，身上浓郁的白花香水呛得我只觉得反胃。是了，他又怎么会记得我对白花过敏呢？看什么呢？这么认真。我送你的戒指怎么也没见你戴，一直就戴着这一个。他自然地拉着我的手，搂过我的肩，叫我面向着他。我着实不知道在这样的氛围里如何自处，只好站起身来。我有点困了，先睡了，你也早点休息，晚安。话音未落，他就从背后抱住了我，抱得很紧。公司今天有点事情耽搁了，所以回来的晚了，别生气好不好？还在骗我。我掰开他环在我身前的手，缓缓转向他，微笑着，我当然不会跟你生气，毕竟我们只是有名无实的夫妻而已。他却一瞬间怒极反笑，原来你还知道我们是夫妻啊？从我们结婚那晚开始，你有一天把我当成你的丈夫吗？哪次我想和你亲近，你不是推三阻四，一会是做方案，一会是视频会议，连我都不知道我们公司有这么忙。我和他们去出差，一走半个多月，人家的女朋友每晚都打电话过来，只有你从来没有问过我，哪怕一句。全公司的人都在背地里说我们俩感情不好。你再看看这个家，也早都画好了楚河汉界，有半点像婚房吗？我静静地看着他，等他说完，然后和他说，霍潇，我们离婚吧。他的眼神闪过一丝诧异，为什么？我告诉他，因为乔月离婚了。我知道你和他今天一直在一起，其实你也不用瞒着我，我不介意。各归各位，其实挺好的，我不爱你了，也不想再强求。你想亲密就去和他亲密吧，我觉得你恶心。他沉默了良久，他只说出一句，我不同意。那天开始，我和霍潇就不说话了。我们这么多年从未有过翻脸吵架，临了要离婚的时候，却冷战起来。乔月隔三差五就来公司找他，沈自全他们都为我打抱不平。今天乔月和霍潇说说笑笑走出办公室的时候，周琦没忍住，迎着他们的面走了过去。霍潇，你注意点，这里是公司，你要出轨找小三也带到外面去，别在这里脏大家的眼睛。霍潇气急败坏地抓住他的领子，让他再说一遍。沈自全见状也冲了上去，话糙理不糙，你这么多年放着易安这样的好姑娘当空气，满心满眼只有这个坐台的。霍潇，你是不是太贱了？霍潇抡起拳头就和他们扭打在一起，三个人都风度尽失。我整理了一下心情，走到他们面前，别打了，我不介意的，我和霍潇已经在办离婚了。乔月闻言，以一副胜利者的姿态看着我，仿佛在嘲笑我，即使过去这么多年，他虽人不在，却依旧牢牢攥住了霍潇的心。而我和他在一起的时光，终究都是我一厢情愿的泡影，一戳就破。不想再对着乔月和霍潇，我转身离去。霍潇追上来，想要说些什么，最后还是被车水马龙拦住了去路。启动汽车，穿梭在城市的霓虹夜色里。最后我来到了这家叫 Unforgettable 的清吧。以前下班之后，我们4个经常在这里小聚。那时候我就坐在这个位置，在霍潇身边，听他们几个说着满腔抱负，聊着对公司未来的愿景。他还会突然不自觉地搂上我，喂我吃薯条。那真是这几年来最快乐的时光。老板看出我心情不好，笑着调侃我，哎呦，是不是和霍总吵架了？这些年从没见你喝醉过，要不要给你调一杯烈的，放松一下？他端上一杯清澈透明的鸡尾酒，告诉我，这杯的名字叫做永不消失的爱。
我笑了，只觉得讽刺，于是一饮而尽。我好像明白霍霄为什么这么喜欢喝醉了。原来喝醉了就可以见到自己朝思暮想的人。如果不是，怎么我会见到这样着急的霍霄，这么温柔地捧着我的脸？这样的幻觉太过真实了，以至于我入了迷。我轻轻攀上他的脖子，在他耳边喃喃地说话：霍霄，我好爱你啊，只可惜这么多年了，你还是不爱我。我钻进久违的他的怀抱，贪婪地感受着他的味道。幻觉的话，那就放纵一下吧，第一次也当做最后一次。我主动吻了他，触感真实，意乱情迷。不知道他每次喝醉之后，是不是也和我现在这样，幻想着和乔月肌肤相亲，心里的嫉妒一旦唤起，就成燎原之势。我的手触摸上他的身体，与他目光交叠，他则眉目含情，执起我的另一只手，一颗一颗解开他的衬衣扣子，唤着我一安一安。这时我更加确定当下的缠绵只是幻梦一场，于是大胆起来。我主动褪去了自己的衣服，贴上他坚实的男性身躯。他热烈地回应着我，点燃了房间的温度，如同开天辟地的那一刻，痛苦和满足都统统溢出。我第一次看见他冷峻的脸上染上了情欲的颜色。在这一刻，他的身体，他的灵魂总该是完全属于我的吧。我落了泪，1滴、2滴、3滴，温热的、苦涩的，它们都落在霍霄的肩膀，又再滑落到我身上。但没关系的，酒劲一过，它们就会和这场情事一样，蒸腾消失，无影无踪。醒来的时候，好像一切如常，但换好的床单、睡衣和床头的解酒汤都在告诉我，昨夜不是梦。造化弄人。谢律师打来电话，王小姐，离婚协议已经拟好了，您看什么时候约霍先生？我叹了口气说，就今天吧。于是就有了开头的那一幕，他走下车，冷着脸对我说，明天早上9点，我在民政局门口等你。我应了，说一声好。他却拉住我的手，质问道，我们昨晚还王一安，你到底是什么意思？素圈戒指因为他的拉扯而脱落，滚了几圈，不见了踪影，一如我和霍霄不堪一击的婚姻。我冲他笑了笑，昨晚你就当我不要脸吧，乔月现在也离婚了，我放你自由。他审视着我，随后认真地说，我已经不爱乔月了。手机铃声适时响了起来，打断了他未完的话。齐磊闹去了公司，保安也拦不住，周七和沈自全又不在，现在正是一片不可开交。我话还没说完，你先和我一起回趟公司。就这样，霍霄把我拽上了车。到了公司，大家全都围在一团，闹哄哄的。齐磊不复当年的意气风发，沾上赌博，家财散尽。见到了霍霄，他无赖地笑着，怎么着，霍总，真是风水轮流转，当年你穷的叮当响，现在倒混成个人物啦。我就知道你小子一直想和乔月再续前缘，这样吧，你给我50万，我就成全你们，立马消失。要是不给的话，你们就都别想有好日子过。霍霄没和他有一句废话，转身就叫财务给他打款。我暗自嘲笑自己，居然抱有期待，竟然还会鬼使神差地上了他的车。我落荒而逃，回家收拾好了东西。东西很少，一个行李箱都没装满。临走的时候，我把钥匙放在了餐桌上，连同霍霄送的所有戒指。我递交了辞职信，换了手机号码，租了一间小小的老房子。它很像霍霄和我都还籍籍无名时住的那一间，1.5米的双人床，是转个身都会碰到的尺寸。但我们睡了1-2年，什么都没再发生。这几年的积蓄已足够我衣食无忧，我没什么物欲，最热爱的就是看电影。这段时间，我关起门来一天看3-4部电影，为别人的感情雀跃，也为别人的感情落泪。好像这么多年压抑着的感受都终于有了出口，一下子都倾泻而出。再次见到霍霄，是在我家楼下的垃圾桶旁边，还是那辆迈巴赫，在这样的小区显得格外扎眼。霍霄看起来憔悴了很多，关上车门，拦在我的面前。你就这样消失了，我找了你很久。我绕过他，径直去丢了垃圾，他一直跟着我。不请我上楼坐坐吗？不了。我拿起钥匙开门，开了一个小小的空隙，钻了进去。怕他跟着，
于是很快关上。他伸手去拦，被我关的防盗门重重夹住。他就这样跟着我回到了家里。一进门，他就把我抵在门上，四目相对。他像是迫不及待似的开始说，我那天没说完的话是，一安，我爱的人是你，已经很长时间了。我承认，从一开始和你在一起到后来结婚，是有赌气的成分在，但不知道什么时候开始，我就爱上你了。也许是回家看到你在沙发上等我的时候，也许是生病的时候你一直守着照顾我的时候，也许是和你谈起工作眉飞色舞的时候，太多了，真的太多了。我一时泪眼朦胧，抬头对上他深情的眼睛，我告诉他，霍萧，这些都只是感动，不是爱。他试图亲吻我滚下的泪珠，我无声地抗拒着。我见过你爱他的样子，所以我知道你不爱我。你第一次跟我说你爱我的时候，其实你的心里想的还一直是他吧？霍萧，我不再相信你了，所以我也没有办法继续爱你了。我的爱来得早了点，而你的爱来得太迟。爱情就是这样，时间不对，人不对，结果都是两败俱伤。月底的时候，我回公司办离职手续，再次站在公司的门口，回忆就如潮水般涌来。这是我们4个一手建立起的趣能。曾经我和霍萧他们经常一起加班到半夜，在比这里局促的多的地方啃面包，吃方便面。现如今地方宽敞了，气派了，我和霍萧却渐行渐远了。我努力把思绪拉回了现实，却不巧，一抬眼就遇到打扮精致的乔月。她依旧是满身刺鼻的白花香味，熏得我一阵头晕。她朝我笑了笑，我来找霍萧谈点事情。我没说话，侧身让开了一点，给他留出一个进门的空间。经过我的时候，他跟我说，不要再做无谓的纠缠了。你知道，他爱的人一直是我，就算你赖着不离婚，也留不住他的心。我不置可否，我已经……霍萧的声音却从背后响起，打断了我正欲说的话。我爱的是一安，不是你乔月。乔月的脸色变了变，随即恢复如常，对着霍萧打趣道，对，我知道，霍总两个都爱吗？现在是乔月，但那天在床上的时候，你可是还叫我小乔呢。小乔，又是小乔。联想到那一天，霍萧深夜回到家，也是一身同样的香水味，经久不散，转而失望地望向眼前的霍萧。我只觉得一阵恶心，天旋地转起来，一切都变得很慢。我能看见霍萧的嘴一张一合，却听不到他说些什么。紧接着就彻底失去了知觉。再次醒来的时候，我已经躺在了医院里。已是深夜，霍萧和依睡在我床边的行军床上，一身笔挺的西装，看起来与病房格格不入。我轻轻下床，却还是吵醒了他。他起身蹲在我面前，指着床边的吊瓶，还在挂水呢。你想干嘛去？我帮你举着水。我憋了半天，良久，我才开口道，我想去洗手间。他这才意识到了不妥，取下吊瓶让我自己拿好。等我再次躺回床上的时候，他已经搬好了椅子，在我床边落座。我面对突然正襟危坐的他有些茫然。他终于开口，告知我，一安，你怀孕了，我们有孩子了。闻言，我却皱了眉头。父母感情不睦下成长起来的孩子是什么滋味，我最清楚不过。看看如今的我，虽有亲人，但也和孤儿差不多。我想还是打掉吧。可惜霍萧没让我如愿，他说，一安，我是孩子的父亲，这是我们的骨肉啊。我被他困住了。他推掉了所有工作，几乎是寸步不离地待在我身边。但我们很少说话，我能感受到他的小心翼翼，生怕打扰到我休息。我出院那天，他像押送犯人一样，把我送回到了我们曾经的家。第一眼看见的就是他曾经的卧室，曾经一如他对我一样的冷淡风格，但如今已变得大不一样。他把这间改成了衣帽间，新添了很多女士的衣服。他的衬衫旁边挂着连衣裙，他的西装旁边放着我没带走的他送我的羊绒大衣，甚至还有内衣，簇新的，是我的尺寸。刚一转头，他就将倚在门边。他今天穿得十分居家，轻果领的毛衣外套里面一件白 T 恤，袖子微微卷了起来，露出了他匀称的手臂。他深吸了一口气，用得意的口气跟我说，其实
我觉得还是我布置得更好一些。紧接着又把我拉到了曾经的我的卧室，整体没变动，但墙面都重新刷过了。他指指墙壁，像邀功似的，我自己刷的，是你喜欢的天蓝色，环保涂料，没有甲醛。我已经很久没有见过带着这样的神情的霍肖了，恍惚之间仿佛回到了很多年前。走神的片刻，他走到了我面前，郑重地同我说话：一安，我和乔月早就是过去式了，他来找我是因为他前夫离了婚，还依旧缠着他要钱，找我是为了借钱，也问问我有没有什么办法。我之所以给他前夫钱，也是想尽快解决，不想再让乔月来公司找我寻死觅活。我把头偏了过去，轻声说：你不用和我说这些，我不感兴趣。一安，我知道我做的欠考虑，让你误会了，对不起。但我从来都没有不忠，请你相信我。见我没有回应，他就转到我身边坐下，自顾自地扯去了毛衣，又脱下了 T 恤，接着解开了皮带，就这样与我赤条条的坦诚相待。一安，除了你，我从没有过第二个女人，你大可以好好检查。我避开不看他，忍不住骂一句：霍肖，你疯了！他却带着浓浓怒意欺压上来，就着我的话继续说道：对，我就是疯了。和你共处同一屋檐，你却永远都在拒绝我。是，我知道那晚的事深深伤害了你，3年来我也一直很自责，可我求你，不要因为那一次就把我判了死刑，好吗？但我是个男人，我会有需求。你知道这几年来，我只能深夜回到家里，对着我太太的睡言自读却不能靠近的痛苦吗？你知道我们夫妻之间但凡聊天，你永远只愿意和我谈工作的痛苦吗？直到那天你喝多了酒，那是你婚后第一次和我说情话，对我主动，你知道那一刻我有多开心吗？我怔住了，我一直以来认为的无爱婚姻，竟是两人间的互相折磨。原来我和霍肖之间的隔阂已经这么深，这么久。曾经那些不愉快的回忆，困住的也不仅是我，还有他。我们每天生活在一起，却又错过了彼此这么长时间。命运弄人，他却不愿意给我任何思考的时间。他扣住我的下巴，逼我与他对视，给他回应。来自他的目光那样灼热，烫得我无处遁形。霍肖身上好看的肌肉线条，也在此刻一览无余。他侧身附上我的身体，轻声喃喃：一安，我爱你，请你一寸一寸检阅我对你的忠诚。那一秒，我的呼吸乱了节奏，在他的动作下变得急促起来，也索性放弃去检索那些阻隔了一切的旧时光。此刻，我只想沉溺于他扑面而来的爱意里。他是这些年来都悬在心间，和我天涯咫尺的霍肖啊！但我却突然又想到了什么，推了推他，心虚地说一声：孩子，我问过医生了，他说幅度小一些就行，你怎么会问这个？我的声音越来越轻，头也越埋越低。可他不允许我不看着他，更不允许我躲进被子里。他把最脆弱的部分交到我的手中，让我看着自己如何将他唤醒，复又耐心地引导我去抹撒，以此彰显他的渴求。一安，你之前说我对你不是爱，是感动。如果是感动的话，你说他会这样吗？春天的午后，疑是以你好风光。这一次也不是梦。醒来的时候，霍肖不在身边，心里闪过一丝熟悉的失落感。一抬手却是又惊又喜，那天弄丢的素圈戒指，又赫然出现在了我的无名指上，已经被改成了合适的尺寸。我走出房间，霍肖正穿着围裙给我做饭。听见我的动静，他就转过身来刮我的鼻尖。都说孕妇叫贪睡，我算是见识了，你还真能从下午睡到晚上。饭马上好了，都是你爱吃的，你快去坐着吧。我只是扑上去抱住了他，很用力，很用力。他一下下地轻抚着我的头发。一安，我在呢，我会一直在的。接着就端着菜，把我拉到桌前，抽出椅子按着我就坐。快多吃点，你一天比一天瘦，又还怀着孕，我真怕你再晕倒。我实在是不知道霍肖是怎么说服周琦、沈自全同意他休一个这么长的假的。总之，我们两个就在这段时间里，真正开始谈起了恋爱。他包办了所有的家务和我的1日3餐，每天都换着花样做饭，像哄孩子一样让我多吃一些。闲暇的时候，就搂着我一起看电影。Happy ending 的爱情电影是我从前一直不太敢看的类型。
现在却一口气看了个遍。当傲慢与偏见的男女主在雨中诉衷肠的时候，我也望向了他，看着他不逊男演员的面庞，牢牢地把我圈在怀里，笃定的幸福感油然而生。他说，你受了太多委屈，很多时候我都不敢去细想，我会用一辈子来补偿你。苦涩的3年过去了，王艺安，我霍潇向你保证，从今往后都是甜的。几个月之后，我生了一个女儿。听自全说，我刚进产房不到10分钟，霍潇就抓着医生问怎么还不出来。真到了护士把我和孩子推出来的时候，他又愣在原地，不敢上前看。这个人也真是的，明明每天都在做心理建设，关键时刻还是猛得不行。他给女儿起名叫霍木，明明还是个小婴儿，双眼皮就很深邃了。满月酒的时候，霍潇抱着她逢人就炫耀，小木好看吧，眼睛像我，鼻子和嘴巴像我太太。那些朋友被他嘚瑟得眼红，合起伙来劝他酒，他却两手一摊，我太太不让我喝酒。沈自全和周琦没辙，只能硬着头皮替他喝。事后还来我家争论那天谁喝得更多，并以此争夺小木干爹的冠名权。在霍潇的坚持下，满月酒之后，我的身体也基本恢复好的时候，我们补办了婚礼。他说，当年草草结了婚，连个像样的仪式都没能给我，一直以来都是他的遗憾。第一次看见我穿婚纱的样子时，霍潇哭了，还被自全他们幸灾乐祸地录了段视频，说是做哥们快10年，就没见过霍潇流眼泪，一定要好好珍藏，等小木长大了放给他看。霍潇把婚礼定在了马尔代夫的小岛，我疑惑他为什么兴师动众跑那么远，他却说，你一定会喜欢的，因为你喜欢天蓝色，而那里海面和天空连成一片，都是你喜欢的颜色。于是我就在无边无际的蓝色花海里再次嫁给了他，我世界里的男主角。那一天他在台上单膝跪地，大声地问我，王艺安，你愿意永远做我的妻子吗？那个瞬间，我们之间所有的亏欠和错过都不重要了。我热泪盈眶地点着头，告诉他，我愿意的。我们在所有人的祝福声中忘情拥吻。这一年，我27岁。曾经的我们都太年轻，有的是时间去爱，去浪费，去犯错。现在的我们会用余生的时间去彼此相守，地久天长。番外霍潇视角，在我人生最低谷的时候，易安出现了。她是个明媚的如同朝阳的女孩子，我知道她是喜欢我的，却恶劣地利用了她对我的喜欢。她明明知道我对乔越的放不下，却仍旧义无反顾地和我在一起，还答应了我的求婚。真是个全天下最傻的姑娘。新婚之夜，我喝多了，在和她肌肤之亲的时候叫出了乔越名字。反应过来之后，我只觉得自己真他妈不是个东西。冲凉的时候，我狠狠地扇了自己几巴掌。这件事自此成了我们之间的心结。后来我就发现，易安变了，她不复当初的明媚热烈，和我的相处中变得越来越沉默寡言。我们似乎渐渐疏远，不再沟通，也不再亲近。我知道那次的难堪对她而言是巨大的伤害。我有时间，我愿意等她原谅。我想看她再次笑得像结婚登记照上那么开心。正好赶上那阵子非常忙，我们都投身在工作里，眼看着公司的生意越做越好了。我想，一路走来，易安陪我吃了那么多苦。之前我一个大男人无所谓，但现在有了他，我一定得买套大房子，可不能让他和我一起窝在议事厅听。买了新房之后，情况却变得更加糟糕了。我和他之间就像筑起了一道无形的屏障，把我们封在了两端。我们的生活变成了2条平行线，似乎永远不相交。那天我在房间里听到了他和自全的对话，去幻想他如果真的离开我，那一刻我发现自己慌了，但马上他就进来给我送了醒酒汤，这才使我有了一些他并未离开的实感，也多了几分侥幸。他温柔的样子蓦地勾人，我的身体有了变化。我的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那就是占有他，可他却还是中途推开了我。有过那次不好的回忆，我不想也不敢再刺激他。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我在做什么的时候都会想到他，会想到他的一颦一笑，想到他窝在沙发上看的黑白电影。
也想到他一直戴在手上的那个我送的不值钱的素圈戒指。也许他喜欢戒指，于是我就买了很多戒指送给他。但我好像猜错了，他只是把它们都收起来，放到都积了灰，也没再打开过。说来也奇怪，我本来不是重欲的人，20多年来处男一个也都这么过来了。和乔月在一起的时候，即使没同居，也独处过，却愣是也没发展到最后一步。更别提和周琦、沈自全合租在一起那么长时间。有时候他们俩半夜看小电影，我都懒得加入。可是每每想起易安，我的欲望就变得强烈起来。有的时候应酬到半夜回家，看见他因为怕黑，所以房间总是亮着的一盏灯，我就会不自觉地走进去。床上的人儿很瘦，被子只折起小小的一块，暖色光晕下的他圣洁得像天使，却不知为什么总勾起我的邪念。我不知羞耻地趁他睡着的时候宽衣解带，望着他的模样自我疏解。我真害怕他突然醒来，看见我的样子觉得我是个变态。我又忍不住幻想他突然醒来，在我身下予取予求。可是夜晚一过，一切都会回到最真实的样子。今天乔月来找了我，她和我记忆里的样子已经不大一样了。她哭哭啼啼撩起袖子给我看她丈夫的家暴痕迹，问我借钱，又回忆着我和她之间过往的点点滴滴。其实大多我都不记得了，只觉得此刻她很吵闹。后来周琦进来解救了我，临时叫我再和客户碰个面。回到家，我惊喜地发现易安还没睡，应该是在等我。但他看起来很不高兴，估计是怪我又应酬到这么晚。我们大吵了一架，他开口和我提了离婚。这一刻，我的侥幸崩塌了，我和他也开始了漫长的冷战。但无论如何，我不会放开他。那天乔月又来找了我，说了什么我一句没听进去，我只觉得实在不行就再用钱摆平算了。可是出办公室的时候，他笑着问我怎么结婚这么久还没要孩子。想到易安，我的语气也带着愉悦，现在是还没有，不过我想就快了。结果就是周琦骂我出轨，沈自全又说我把易安当空气，真是气不打一处来。我和他们打了一架，我被按在地上的时候，听见易安告诉所有人他已经要和我离婚了，接着扭头就走了。再晚些时候，我接到了常去的那家清吧老板的电话，说易安已经有点喝多了。等我赶到的时候，他神志不清，变得和平时很不一样。我从没见过他这样残忍。开车回家的一路变得格外漫长，他在我耳边说了好多句好爱我，还一直对我动手动脚。天知道我用了多大的自制力，才没有在车上就把他就地正法。回到家之后，他也没有一点恢复神智的意思。我陷入了深深的挣扎，趁人之危确实是小人行径。可眼前的他一副任君采撷的样子，自己把衣服都脱了一半。如果说我在挣扎的时候想到什么是唯一能立刻确凿我和他夫妻关系是存在的，那也许就是和他进行下去做这件事。况且这本来就是夫妻义务。好，我终于自洽了。于是我便再无顾忌地俯身去占有他，只这一次就叫我食髓知味。事后我手忙脚乱地帮他简单清理了一下，换上了睡衣，把他抱去了自己房间。回过头，我望着床单上的点点血迹出了神。我和他真正完完全全属于彼此了。可第二天他的律师还是约了我，和他在商议离婚协议的状态下见面。我实在不知该如何自处。他的神色没有波澜，我也赌气似的签了字。可当我对他说出去民政局的时候，我就后悔了。我要告诉他，我已经在不自知的时候爱他到无法自拔。可是话未出口，又让齐磊那个混蛋打断了。我带着易安回了公司，他一路缄默。我花钱打发了齐磊，但我环顾四周时，却找不到易安了。他几乎抹掉了在家里所有的痕迹，我送他的东西却一样也没带走。那段时间我满世界的找他，无果。我开始酗酒，几乎没什么清醒的时候。自全和我谈了一次，你之于易安，就如同曾经的乔月之于你啊。你说易安对你无情，你有没有想过，无情的人是你自己，对他来说需要多大的勇气和你每天这样相处。她是个敏感的女孩子，她觉得你不爱她，你要让她知道你的心。最后她递上她找到的易安的地址。我再次见到了他，他又瘦了，衣服都快撑不起来。我迫切地表达给他我对他的爱。
可他却再次把我拒于门外。他说，那只是感动，不是爱。那天回去之后，我一个人反思很久，想到我们当年一起创业的时光，和他有过的默契对视，想到我在酒桌上拼命，心里盼着快点让他过上好日子，想到那天我再次回到律所门口，趴在地上找他丢下的戒指。况且作为男人，他总能唤起我原始的欲望。我想，我是爱他的，这样的感情绝对不能用感动来形容。我自己动手把家里又重新装修了一下，想着找个合适的时机把伊安带回来，我要好好告诉他，他一直在我心上。计划赶不上变化快，在相见的时候，他因为乔月拙劣的挑拨晕了过去。抱着他上救护车的时候，我发现他轻飘飘的，都没什么分量，好像随时要飞走似的。医生告诉我她怀孕了，但有一点营养不良，然后责怪我作为丈夫实在是太过不称职。我确实一直没能做好她的丈夫，我对不起她。当她知道自己怀孕的时候，第一反应居然是打掉，更让我清楚自己究竟有多么失败。那几天里，我甚至不敢看她，也不敢和她对话，我怕她告诉我心意已决，我害怕她那样的眼神。好在，尽管缄默，我们还是一起回到了曾经的家里。我向她展示我自己动手改造的房子，我和她解释横亘在我们之间的误会，她却别过头去告诉我不感兴趣。我真的伤她太深了，她这么多年来的心结一直是我和乔月，甚至怀疑我和她有染，永远隐忍，拒绝沟通，把我推开，这就是我的妻子。我彻底失去了理智，我把自己脱了个干净。我急切地要证明给她看我的忠诚，我要她严丝合缝地与我嵌合，感受我有多么渴求。她终于卸下了心防，也看见了最真实的我。她孕中一直没什么力气，折腾了一会就精疲力尽地睡去。我起身去拿我在泥土里扒出来的戒指，当时太草率，2个戒指一总共才花了不到500，连尺寸都没注意。尽管如此，她却一直戴了3年。银质的戒指会氧化发黑，我时常看见伊安躲在厕所用牙膏擦拭它。我曾经偷偷量过她的指圈，所以后来送她的每个戒指都是合适的，但她却不曾是戴过任何一枚。于是我把这枚也动手改成了合适的尺寸，再给她准备晚餐的间隙，再次带回她的手上。我不会再让她失望，我也接受不了她的离开。我想，我实在亏欠太多，要用一辈子偿还。写在最后，我希望能让我的女孩不再受任何委屈。我想要把世界上最好的一切全都给她。我一定会和她情深意长，相爱相亲，